Three, two, one, action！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PBJ 查尼尔。哦，今天又是我们转蛋的时间，所以嘞，经过上次的教训之后，我今天就再卷体重来。今天我打算把你带回家，来吧。上面的讯息，我每次会按到那个地方那个东西。Nice， 有一个垃圾，没有关系，可以有一个很好的休息。没有关系，人生就是这样，不是每次都顺顺利利。我还有一次机会，no， 我自己来。来，不，技术超过50盘不起不了。不需要。I don't need your help. And now, this is my last chance. 我们先祈祷一下，阿姆利拉。不是有点，它就是的。阿姆利拉。来 ，Here we go. 来 ，Come on. OK, nice. 好，今天影片就到此结束，谢谢大家，记得 PBJ 查尼尔。哦。